澳联储加息超过预期，后市有何机会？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Go Markets 热点话题解析，我是 Rick。 澳联储公布了利率决议，将利率从 0.1% 的历史低点上上调了25个基点至 0.35%， 为2010年以来的首次加息。市场预期上调至 0.25%， 跟市场的预期是有一些差距的，所以说澳元对美元短线涨幅扩大至60多点，随后呢涨幅出现一定的回落，但是仍然呈现一个上涨的趋势。澳联储表示不打算将到期的政府债券的收益进行再投资，预计未来几年资产负债表将大幅下降，现在是考虑退出的非常的合适的时机。通胀压力高涨，需要进一步提高利率才能够达到 CPI 的目标。其实澳联储今天这一波操作呢，与美国即将要进行的加息和缩表是如出一辙，其潜在的影响可以参考我们上周给出的美联储缩表的影响。此次加息是近些年以来的首次在澳大利亚大选期间的一个加息。澳联储主席洛威在声明中称，澳联储将致力于采取一定的必要措施，确保澳大利亚的通胀水平随着时间的推移回到目标水平，这将要求在未来一段时间之内进一步提高利率。政策制定者选择了高于预期的加息幅度，这是在效仿其他央行采取更加积极的措施来抗击通胀。澳联储今天表示，虽然说2021年期间总工资增长有所缓慢，也不高于疫情前的水平，但是呢，新数据表明许多自营企业的目前的工资增长幅度更大，并且最新的 CPI 数据也体现出了物价压力正在整个经济领域之内扩大，因此控制通胀刻不容缓。目前市场预期下个月应该还会有25个基点的加息，因为美国的加息预期也比较强，我们给出了短线看多澳元对美元的建议，在澳联储加息之前，所以目前可以持续关注澳元对日元的走势，有继续走强的可能性。俄乌的局势紧张之后呢，原油走势一直是起起伏伏，有媒体报道称欧盟将进一步提出一项针对俄罗斯的石油禁令，要逐步限制进口俄罗斯的石油，直到今年年底彻底禁止，并且还寻求将俄罗斯与白俄罗斯的更多银行纳入制裁的范围，切断他们与 SWIFT 的联系。可能最早本周欧盟成员国大使会开会讨论这一新一轮的制裁举措。知情人士透露，欧盟还在商议其他第六轮制裁可能出台的举措，包括对咨询业、云服务和购买房地产的限制，将更多个人列入制裁名单，比如被视为对俄乌战争负责的一些军官、寡头以及其助手。一些欧盟国家还在推动强化海上贸易以及港口的制裁。今年二月下旬俄乌冲突升级之后，美国和欧盟等西方国家就开始宣布将部分俄罗斯的大银行排除在 SWIFT 的系统之外。三月，美国、英国和加拿大都已经宣布禁止进口俄罗斯的石油，欧盟迟迟没有采取相同的石油禁令行动，德国就是主要的反对者。三月份，德国政府表示不会停止，将继续向俄罗斯购买天然气、石油和煤炭。短期时间内，德国和欧洲都太过于依赖俄罗斯的能源。而本周三，媒体的消息称，德国准备支持欧盟国家分阶段的逐步禁止俄罗斯石油的进口，相关禁令将会包括一个过渡期，最终方案尚未确定。这将是德国史上首次支持对俄罗斯原油的逐步禁令。德国驻欧盟的机构代表一改德方对全面禁止俄罗斯石油的反对态度，他们支持的前提是德国要得到足够的时间获得替代的能源供应。德国态度180度的大转变，让欧盟更有可能一致同意对俄罗斯的石油进行分阶段的禁运，因此国际油价后续还有可能会出现比较大的波动。那近期的波动范围呢，大概是在110到95之间，逢低做多，逢高做空。感谢您的收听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请记得为我们评论、点赞以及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 Go Markets 在线交易首选券商。